超级适合新手的油画棒教程。今天来画小黄花，老规矩，先贴纸，在中间偏下方的位置粘一条纸胶带，630婴儿蓝，画天空，平涂就可以。换615海洋蓝，继续涂，调整一下颜色，拿出你的手指蹭一蹭，用哪根手指都可以，把中间的纸胶带粘到上边，用814松露绿画一下草地，还是平涂，用619抹茶绿继续画，拿出你的手指蹭一蹭，把721橄榄绿切一点搅拌画小草，用刮刀画就可以，把720格绿也切一点搅拌继续画，然后切722草绿搅拌继续画，最后用三种颜色调整一下画面，把703拿蒲黄、706格黄切碎，用刮刀画小黄花，来回点就可以。706画花心，703画花瓣，撕掉中间的纸胶带，拿出剪好的月亮盖在上边，用白色画，撕掉纸胶带。哎呀妈呀，撕坏了，没关系，小事情，不要惊慌，继续撕就画好了。